结伴又怎样？你好，我是口才超烂的巴蒂。今天我们来回顾，虽然是精神病，但没关系第三集的剧情。虽然是精神病，但没关系，李文英继续纠缠康泰，同时还讨论了一些严重的心理健康问题。第三集，李文英来到 OK 医院与康泰会面，然后告诉他他想念他。朱莉刚好下楼，惊讶地看到两人在一起。康泰把文英带到外面，文英承认他想要得到他，因为关于康泰的一切都很完美，并警告说他总是能得到他想要的东西。文英被叫到院长的办公室，讨论他的父亲的情况以及病情所造成的认知影响，然后院长要求他参加医院的治疗计划，为患者提供文学课程。文英当然拒绝，然后走了出去。在工作人员的更衣室里，当文英走进来试图摸康泰时，事情对康泰变得有点尴尬。当康泰试图把文英推出去时，朱莉碰巧经过。在外面，文英和朱莉讨论起康泰，文英决心得到他想要的东西。文英试图载康泰，并建议为他哥做一个签名会。康泰告诉他，他的辱猛方式不会对他起作用。文英决定放他一马，但说如果康泰下一次再拒绝他，他就会绑架他。到了深夜，文英开车到一个鸟不生蛋的地方，并停在了一个废弃的豪宅前。那里发生了很多糟糕的事情，在他母亲在那里过世后，还被认为豪宅闹鬼。当他入睡时，他梦到一个类似睡美人的故事。在梦中，他是沉睡的公主，并解释说，童话告诉你，你永远无法逃避你的命运。突然，我们看到一个鬼魂在文英上方盯着他，他告诉文英不要期望太高，因为他会杀死他的王子。文英被吓醒，记得康泰之前告诉他如何处理创伤的方法，让自己冷静下来。与此同时，康泰与他的哥哥在叔朱莉和他的母亲一起吃晚餐。朱莉的母亲似乎很喜欢康泰。第二天早上，人代表打电话给文英，讨论他最近事件的影响。他建议利用他的父亲，并要人代表告诉记者，他一直在忙着照顾他患有痴呆症的父亲，他也可能会隐退。在医院里，齐闹是该地区议员的儿子，患有躁狂症。他告诉康泰发生的事，当他试图帮俱乐部里所有人买单时，遇到了麻烦，他的信用卡被拒绝了，所以他不得不从保安那里逃走，但最终还是被抓进医院了。在叔找上泰，在他的新餐厅帮忙，而文英给病人他的第一个文学课。他给出了关于童话一些严酷的真相。他提到童话是使我们面对现实的兴奋剂，一旦我们接受它，那么我们会很高兴。之后康泰问文英，他是否真的认可关于接受现实的事。文英改变了话题，并提到昨晚文英做了关于和康泰充满激情的梦。康泰仍然冷酷地走开了，然后文英大声问康泰是否想和他睡。康泰把他带走和他对峙，问他到底在耍什么把戏，这促使文英离开。然后他在走廊看到他的父亲，当他看到他手腕上的疤痕，回忆起当他爸掐着他时，他挣扎时抓伤的。康泰带着他哥去见院长，院长告诉他，他哥有绘画天分。院长要求康泰从窗户看到的风景画在墙壁上，并告诉康泰，这就是他为上泰开的处方。上泰同意，但问院长会为此付多少钱。回到家后，康泰得知上泰正在存钱买房车。上泰透露，他想买给他们，这样他们就不需要一直搬家。康泰很感动，告诉他哥，他只需要他，因为上泰是他的一切。第二天在医院里，铁道因为逃跑而引起骚动，他跑到外面，赤裸地暴露在文英的面前，让文英笑了。他绑架了乞道，上了他的车，然后冲向站在马路中间阻止他的康泰。虽然康泰阻止了他，但在康泰放松警惕时，文英再次加速离开了。康泰追着文英的车，追到乞道父亲的政治集会，文英停下车，告诉乞道他们会玩得很开心的。乞道冲向舞台上，并告诉人群他是政治人的儿子，也是一个精神病患者。他是家里唯一一个有学习困难的人，一生都在努力，为了引起他的父亲的注意。不幸的是，他的父亲一直看不起他，并把他锁起来。保安赶来阻止他，
但现在祈祷看起来自由和快乐。文英和康泰看着祈祷，他问文英他是否应该和他玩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最后，祈祷在医院时，他向康泰解释他是如何被送回医院的。然而这一次他重温了这件事件，让我们看到他与医院和工作人员互动。到目前为止，虽然是精神病，但没关系，仍然相当一致。我们看到了文英对康泰和其他人的强烈行为，他的童年和他不得不经历的创伤显然影响了他，并造成了反社会人格障碍。他会令人好奇在即将到来的几集他的性格会如何发展。祈祷的故事相当感人，也让人大开眼界。他一直在努力过他的生活，但没有人支持或理解他。然而最后一个场景，显然他终于感觉到了自由。到目前为止，这部韩剧是相当不错的，专注于不同精神疾病以及人们如何处理他们。这一点除了一些有趣的角色互动，也使这一部剧非常值得一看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这支影片帮忙点个赞，还想看到更多类似这样的影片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如果有什么建议也欢迎留言。我是口才超烂的巴蒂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吧。